头是那个大头鱼嘛，这个是小头，这个叫白鲢了。剁椒鱼头都是用花鲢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白鲢，应该做那个剁椒鱼头应该不好吃。看吧，确实是活的啊，嘿嘿。欢迎暴土哥，镍煤产量不多的哦。镍煤产量不多的什么意思啊？啥叫镍煤产量不多的？镍煤产量不多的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就有时候搞一点点而已啊，是没多少的。我基本上最近抓不到这种鱼，这个都是别人给的。就这个的话，都够我吃几天了，兄弟们啊！这一条都够我吃几天了。基本上我现在一个人在家里面嘛，你们都知道我妈妈她帮我姐带小孩了，然后我姐他们都在县城里面，我一个人在家的话，像这种的话都够吃好几天了。你的鱼都不跳，乖乖的。它的这个鱼的话，它已经就是只剩下欢迎半子兄弟啊，它只剩下一口气了，都那个啥了。哎，给你看一下呗。啊，它只剩一口气了，你看吧。啊，看它嘴巴在动，看见没有？它自己都没啥力气了，啊，都没啥力气了，看。你咬我啊，你咬我啊，你咬我啊，你倒是咬我啊，看吧，嘿嘿嘿，它怎么会动嘛？对不对？正常的事情啊。很正常的事情。